嗨，你好，我是安斯利。今天呢，我要来开箱。今天来开箱的就是 Golden Child 的第一张单曲 CD。那专辑在这边，这是分为 AB 版、A 版跟 B 版。那这次的造型呢，做的是像行李箱的样子，像这边都还有扣环。你这样摸塑胶膜的时候，你可以感觉到有点突出的，就是这个线条有突出的感觉，就是感觉真的很像在摸行李箱。然后这边就他们这次的 logo。这边，对，这个是 A 版是红色的 ，B 版的话是黑色的，那一样就是有做那个立体的感觉。这边一样就是他们的 logo。这次做就是我觉得还蛮特别的，因为他们这次的主题是毕业旅行。那像出道专的时候是棒球队，第二张奇迹就是初恋，这一张就是毕业旅行啦。那现在就来拆开来给大家看咯。塑胶膜拆开来之后呢，这边就是一般的纸盒，对，一般的纸盒。那它上面一样是有做立体的效果。专辑里面呢，总共有四样东西，第一样是写真，那里面一定也是一样会有小卡跟这次特别的机票。第二个会是贴纸，贴纸的设计呢是希望你可以贴在就是它封面的这个行李箱上面，因为像是行李箱贴那种感觉。再来就是 CD。那先来介绍 CD 的部分，红色的话 CD 就是红色的，那 CD 里面会附赠一张贴纸，这个贴纸有点像是就是我们寄东西邮戳的那个样子。 CD 的话做像是指南这个样子，但是各位你们有发现一个很巧妙的地方吗？它这个上面呢写着团员们的名字，我不知道这样大家看都看不到。那前面这边有个数字，就是当初他们在棒球衣上面后面的背号。哇，是不是很奇妙呢？CD 部分结束了，现在就来看贴纸啦。贴纸总共有五张，每一张贴纸上面呢会有两个成员的头，嗯，没错，就是头哦。那它上面的设计比较特别一点，是它除了会有成员的头之外，还有成员的名字。那名字部分呢会分两个设计，像我们来看第一张，第一张的话头就是 Take 跟长俊，这边的名字是大烈跟宰炫。对，这是其中一个设计。那你这边再看，这边还有个周灿，这边的话只是长俊，它总共会有两种名字的设计风格，不同的字体是知范跟盛明。我觉得这次的贴纸还蛮可爱的，尤其是 Golden 这个字体，我还蛮喜欢的。还有这个像是加倍加的图案，是周灿，这边是大力。那这边的 Golden 真的很漂亮，我很喜欢。是东炫跟我们的宝宝忙内普敏。最后一张是宰炫跟我的本命 Y， 贴纸的部分就到这边了。现在要来介绍写真的部分。那它写真的话做的像是笔记本的感觉，旁边就是长这样。那这边的话就写的这次单曲收录的三首歌，分别是主打曲 Let Me， 再是 If， 再是 Thank You。听 Thank You 的旋律，感觉应该是一首会让人家爆泪的歌吧。但是我还没去看歌词啊，后面我看完歌词就开始哭得乱七八糟的。下面的话就是写着他们的团名，然后这次的专辑名称也就是粉丝名 Goldenness， 然后下面的话就是十个团员的名字。写真的话就快速带大家去看一遍吧。这次的照片呢分为两个主题，一个主题是任意门，我自己觉得啦，然后另外一个主题就是他们在日本拍的，就是周灿穿导护妈妈装的那个照片。我每次只要看他们的舞台，看到周灿是穿这一套衣服，我都忍不住笑出来。好，现在呢我要开我最最最最最紧张的小卡跟机票了。其实呢 Golden Child 里面我算是团饭，就是十个团员我都很喜欢，所以其实抽到谁我都很开心，但还是会有一点点私心啊，就是私心会希望可以抽到我的本命 Y， 就跟买 Infinity 的专辑一样，都会有点私心希望可以抽到男友圈的。我现在来公开咯，我现在完全不敢看，他现在在我手上，我完全不敢看。我先来看小卡，好紧张，我不知道会抽到谁的。哦哦哦，这个是
太近了，太近了。是长俊，我超长俊的，他真的是一个超级超级有综艺感的一个人。那时候看他们出道前的综艺节目就是武林匹克，我就觉得他真的是一个非常有综艺感，然后非常有趣的，就是长得很帅的脸，然后常常做一些很搞怪的事情，他真的是很可爱的一个人。那后面呢，一样就是签名跟留言很好，这次的留言我看懂了，因为他写的是英文，他写 Golden is forever。 再来公开机票的部分，机票长就是像这个样子。哎，我看到是谁嘞？机票我抽到的是周产的。那这边只是团员照，这边团员照就是周产穿导护妈妈的衣服。我真的觉得他穿的那副真的太可爱了。机票的话就长这样，这边他就写着，他这边有写名字，周产，然后首尔，这边是 Spain， 哦，西班牙，他要去西班牙。我朋友呢，他是有抽到长俊的机票，长俊的机票这边就写 New York， 好像每一个团员写的国家都不太一样，好像是根据他们那时候出奇迹那张专辑的时候有提供了一个他们想要去的国家，好像是根据那个吧，但是我不确定。他这个机票做很有趣，像你看这边座位 J55， 看周产 J 开头的周 J55 就是他的背号55。哇，天哪，这做的太有心了吧，而且很多小心思在里面的，我天哪。然后他的机票已经过期了啊，我想跟周产去西班牙。好，这个就是版本 A 的部分，现在来猜版本 B。 版本 B 是黑色的行李箱，那我现在就来拆开来咯。一样是做一个亮面的效果，所以这边还是可以反射到我的相机，跟我凌乱的房间。好，我现在把它打开来看，它里面的内容物会跟 A 版本一样，就是 CD、 写真，然后贴纸跟一块保利龙。贴纸的话跟 A 版一模一样，所以这代表什么呢？代表说我可以放心的去贴这个贴纸了，因为就算贴了一个，我还有一份，耶、yeah!B 版的话，它的 CD 就会是黑色的。刚刚看到的 A 版是红色的嘛，那 B 版就会是黑色的。一样都有附一张刚刚的那个贴纸，就是邮戳的 Golden Child 的贴纸啊，掉了。B 版的话就是做黑色的，一样上面有成员们的名字跟他们的背号，然后做成一个指南针的样子，大家看得到吗？好像不太清楚。嗯，好了，聚焦了。嗯，这次专辑真的是做得还蛮有心的，看得很喜欢。嗯、B 版的写真呢，跟 A 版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它只是把红色变成黑色这样子。那一样上面就是这次收录三首歌，下面一样是团名、专辑名跟成员的名字，然后侧边就是做黑色的。可是呢，不一样的点是 A、B 版的两本写真里面的照片有一些是不一样的。一样带大家快速浏览一遍。照片一样是分为任意门版本跟日本的导护妈妈版本，但是里面有一些照片是不太一样的。那他最后面的刚刚没有讲到，其实他们写真最后面的都是团员们写的话，十个团员们写的东西，可是上面全部都是韩文，我看不懂。希望我哪一天韩文进步，我可以读到他们写的东西，就希望有那一天。上面唯一看得懂大概就是一堆爱心吧，还有一些思密达，就是我会念但是不懂意思。嗯，好，接下来来到最紧张的部分了。没错，我要来看机票跟小卡啦。我们来看看这是 B 版我抽到谁吧。现在在我手上喽，在我手上喽。我们来看一下小卡，小卡，这么怕我拿反哎、欸。先来看一下小卡的部分喽。周灿，周灿，我抽到周灿。但其实好啦，我真的就是团饭，就是我十个都喜欢，其实抽到谁我都很开心。B 版的话呢，我的小卡是拿到周灿的，就是我们731主唱的其中一个人。解释一下731是什么好了。Golden Child 有两个主唱，分别是 Y 跟周灿，他们两个人呢都刚好是7月31号出生，所以粉丝呢都会叫他们731主唱。我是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有这样叫，但是我是这样叫的。对，
是粉丝吗？周灿的声音真的超级无敌好听的。之前武林有放一首周灿 cover 的歌，他是 cover 我记得好像是《步步惊心》里面的《风》，对，我记得是那首歌，超级超级迷人的。我真的是瞬间就被周灿吓到，虽然他跟我差了4岁，我不如年纪了，对，我跟 Y 同年。小卡呢，一样就是签名跟留言，而且很感动的是，周灿的我好像是看得懂的哦。周灿的留言是写 Goldeness 都准备好了吗？应该是没有错啦，应该吧。如果我讲错的话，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我讲错了，就是我可以呼自己一巴掌之类的。小卡的部分就到这边啦，再来就是机票。机票的话，我拿到的是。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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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为什么配乐那么久呢？因为我刚拿不起来，哈哈哈，好麻烦。机票的话拿到的是长俊的，刚刚 A 版小卡拿到谁？长俊。刚刚 A 版机票拿到谁？周灿。这代表什么呢？我 A 版加 B 版等于拿到了长俊跟周灿的全专哦。有没有什么不可思议啊？我真的觉得这几率也是蛮猛的。我是不知道其他的 Goldeness 是不是 AB 版都有买，然后也不知道他们的几率是不是也跟我一样。但是我真的觉得，我一方面来讲，好像 也是蛮神奇的啦。这应该我可以去签乐透了吧？有点猛哎、欸。机票的话就跟刚刚的周灿一样，他一样就是写的这边是长俊的名字，这边呢，长俊的目的地是纽约哦 ，New York。我们的金童们已经去过纽约，哎，真的觉得他们很了不起，出道不到一年，可是他们已经去过就是还蛮多的国家的。某方面来说，他们真的是蛮幸运的，而且也还蛮厉害的。那下面呢，一样就是座位的地方一样，就是有一点点小心思。像长俊的话，他的开头也是 J， 那他的背号就是82。像我刚刚也有发现啊。他航班好像就是 Golden Child 的 GS01， 好像就是单曲一集，是这个意思吧？我不知道哎、欸，就是我在猜的啦。因为像他写真的话，他上面也有写到 S01 的部分。噔噔，大家看到吗？所以在想会不会是有这样一点的小心机。看完了专辑的部分呢，当然我们不可缺少是什么？海报。我这次都跟台湾的唱片行买，怎么能够错过海报呢？你说是不是？这次的话，一张专辑会附赠一张海报。这次总共有两款海报，那我买了 AB 版，是不是就有可能两款海报我都拿到了呢？没错，我两版都拿到了，嘿嘿，超开心的。那是哪两款海报呢？就跟写真一样，就是分为任意门版本跟日本的周灿导护妈妈版本。首先，我们就来看第一款的海报，我们来看看我开到的是哪一个。因为反光的关系，我就把原图放在中间。就是这一张图去做的海报。再来是我们的第二张海报，既然第一张是任意门，那第二张就会是日本的周灿导护妈妈啦。我自己看不到荧幕。我一样会把海报原图放在中间，就是这一张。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觉得这是他们的打歌服，我真的觉得，我不知道是走复古路线还是走什么路线，我是不知道啊。就是不觉得现在看到东炫或是直饭，感觉他们很像偷穿爸爸的裤子吗？其实这样子的风格，其实我还蛮喜欢的。就是撇除掉我一直在吐槽一个像导护妈妈，一个像偷穿爸爸的衣服之外，其实只要是金童，不管他们穿什么，就算是穿肤色的紧身装，我也喜欢哦。以上就是我今天的开箱，不知道大家看得开不开心？如果喜欢的话，请帮我点个喜欢，让我知道。看完我的开箱，大家也要记得赶去看他们的新 MV， 帮他们冲观看率哦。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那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